会吧？票数怎么这么少？姨，你没事吧？我不会连初赛都过不了吧 ？Sorry 啊，小嬷嬷，林奇逼大家投票给他，哎，只靠我们两个的票，也只是杯水车薪啊。没关系，我再想想办法。啊喂，是我，老同学莫姨。哎，不是不是，我不是给你卖保险的。没有，我不是来给你借钱的。度蜜月，你都结婚了？嗯，没什么大事，你接孩子要紧。喂，我是老同学莫姨啊，好久不见。嗨，你说我早该给你打电话了。啥？啊，我买保险，谢谢。哇哦 ，Mandy 姐最近皮肤的状态真的是好好啊！可不是，虽然最近经常加班，但是用了你们家这款熬夜精华，皮肤依旧还是那么有光泽。还是您眼光好，您会选产品呀。好，谢谢你，小哥哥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再见 ，Mandy 姐。嗯，拜拜。你连 Mandy 姐都能搞定，这亲和力不去参加选秀之类的，真的太可惜了。您过奖了。行，那换班休息吧。好。喂，下班了吗？今天我发工资了，请你吃火锅。吃不下，出大事儿了。票数让了多少啊？十票。那还继续打吗？不打。以前关系好的人都这样，其他人更别提。我帮你去拉票。你又没几个认识的，你怎么拉呀？我去街上拉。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，哪有人去大街上拉票？完了。嗯。我现在连初赛都进不了。干嘛？是不是为票数的事情发愁呢？哎呦喂，25票，原地淘汰得了。李优，铁柱，绝交。再给你个机会，晚上找我来唱 K， 我包你票数蹭蹭往上涨。你能有什么办法呀？真的假的？我马上来啊。不愧是面膜中的美容仪啊，小灯泡面膜帮我再拿几盒。好的 ，King 哥，明白 ，King 哥，现在就去 ，King 哥。哎呀，啊，忧郁，我去唱 K 了，晚点回来。要去见那个好好好乘以100的朋友。对啊，怎么了？没怎么。我也好久没唱 K 了，我也想一起去。这个怎么？有什么不方便吗？嗯？怎么会？走啊！这涨得也太快了吧！那当然了。我 King 的后援会可不是浪得虚名的，可以呀，你大明星，不是吗？比你们家那些这里有问题的亲戚强多了。别瞎说啊！唱歌，唱歌。咦？切歌，切歌，换一首。别呀，干嘛切呀？唱啊！我给你唱啊 ，Mano。麦呢？麦在谁这儿就谁唱。不是你点了吗？你就唱，把麦给我。我不给。你可真是个狗啊！你给不给？就不给。嘿我。你拿过来。不给。你给我拿过来。就不给。你拿，你给我拿过来。不是。哎我。你这个人真狗啊你！你给我拿过来。哎那个。拿过来。
我不是我什么？他走了，我自己唱，我连他那部分也唱。不可能，就谁怕谁？这对男女现在就要结为夫妻，不要忘了这一切是多么的神圣。你愿意生死可乐，永远和他在一起，爱惜他，尊重他，安慰他，保持他，两人同心建立起美满的家庭。你愿意这样做吗？我不愿意。No way, no way。感觉奇怪的 CP 出现。对啊，没睡好。想多了。